这一次跑到美国去。院长，最近有陪同吗？谢谢。最近好不好？蛮好的，卸任以来生活蛮顺。就作息也比较正常，自在。对，谢谢。气色好。对，院长看一下，气色很好。对。可不可以跟我们简单谈一下，这次去美国将军纯粹搭机，谢谢关心啊。他们认为你是正常的心情，还有一些能量在这边，怎么会？那我最近在这边。